水中月镜中花，一剪一换，美丽却脆弱，让世人迷乱。我落下一滴泪，换你心痛欲碎。若你可以是平安，也算圆满。有生之年能遇见，应了无遗憾。重逢若时光荏苒，我不许你孤单。回首跌宕的岁月，已随风飘散，唯独剩你笑容多绚烂。我宁愿将我半生难，不逆时却情等待你还。纵然是此生也无缘，来世再纠缠。我宁愿承受千岁寒，管你三冬暖，余生不嫌。我现在看见你啊，就像看见亲人一样。前几天我被困在镇国公府，学什么劳什子礼仪，简直是无聊透顶。现在终于能出来透透气了。你也真不是一个能被困在府里的娘子。是啊，我现在好想骑马，好想射箭，好想酣畅淋漓的打一架。唉，不奢望了。我现在能逛逛街，看看店，就已经很满足了。话说回来，那娘，你出来此地如果有什么需要一定要告诉我。徐娘子帮我寻找妹妹的下落，我已经是万分感激了。萍水相逢便是缘嘛，你说这些干嘛？嗯，你闻我这个香囊可香了。嗯，真的，我特别喜欢他们家的香囊。哎，我也特别喜欢。对了，我还要给长公主挑个礼物，我先进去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买点点心过去找你。嗯，好。光天化日之下竟敢强抢钱财，给我！大哥，快跑！哎！可也不怎么样。苏恒哥哥，姐儿，你先等会儿，我把他收拾了再说。哎呀，你们别打了。哎，把钱交出来。没事吧？这位娘子，感谢你帮我，但是这位苏郎君，我们认识。那他也没说。我来得及说吗？知道我全都快了吧？就你！哎，苏文哥哥，多亏这位娘子帮了我。我叫沈真。请问娘子芳名？在下徐一清，沈娘子不必客气。徐娘子好身手，不分青红皂白就偷袭，算什么真功夫？那再来，来就来。你听，苏文哥哥，我爹爹有事找你。沈伯伯找我，什么事儿啊？要紧事。
行，那我这就去。来，去吧去吧。你给我等着。徐娘子，这位是陆廷尉。嗯，徐娘子。陆廷尉。真儿，刚才怎么回事？刚才有个小贼进来偷钱，多亏徐娘子出手相助。多谢徐娘子出手相助。真儿，放心吧，我会让杨宗抓住那小毛贼的。陆廷尉，曼娘，沈娘子，福曼娘子，你们认识啊？说来话长，你怎会来京城？此次来京城，我是为了来找我妹妹，但没想到，竟然在这儿遇到了你和陆廷尉。沈伯伯，哎，恒儿啊。哎，沈伯伯啊，真是说你有事儿找我啊？有事儿啊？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哎，我找你是有事儿。沈伯伯，哎，有什么话您但说无妨。哎，其实也没什么，事情是这么回事啊。啊，哎哎哎哎，什么事儿来着？刚还在嘴边呢，我就突然给忘了。这年纪大了容易忘事儿，你容我想想啊。啊，什么事儿呢？哎，没事，沈伯伯，您想起来之后，哎，随时再找我。哎，好好。沈伯伯，哎，恒儿倒是有一事，想问问问您的意见。哎，说。哎，不知沈伯伯觉得我何时上位？哎，沈伯伯，哎呦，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闪了一下。不要紧吧？不要紧不要紧，活动活动就好了。哎。之前啊，真儿一直担心您的安危。嗯，眼下您已无恙。哎呀，伯伯，爹爹，哎，没事吧？真儿，没事。对了，店铺怎么关门了？真儿呢？关门了。哎，真儿不是在铺子里吗？哦，是这样，沈伯伯，阿紫，你别担心。刚才啊，店铺里进了个小毛贼，不过已经被解决了。真儿应该是受了些惊吓，所以就把门给关了。再加上。陆时宴他又来了。陆时宴，我得赶紧回去看一下啊。哎，恒儿，李帝说许巍还活着。哦，对了，你告诉周淑安，是许巍，许巍还没死。许巍，我以为那件事情之后他死了，但是他后来派人找我了，他比之前更嚣张，他能起死回生，我便更惧怕他背后的势力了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我只能把兰儿接了回来。许巍曾经多次对真儿不管，你最近帮阿紫多看着点真儿。阿紫，你放心，真儿的安危就交给我。这件事情你暂且保密。嗯，周御史说让我不要说出去，你只需护好真儿便是。周淑安这个老狐狸。恒儿，阿紫，我得赶紧回店铺里看看，那个陆时宴又在搞什么鬼，居然还关门了。温香院，你是如何追踪到温香院的？赵冲出事后，我又偷偷返回吴州城内，我发现了赵冲一个同伙，一路尾随他，便到了京城温香院。那你妹妹现在可有下落？还没，我不敢贸然进温香院，只好在周围探寻，但一直还未发现什么。你尾随的那个赵冲同伙可有再出现？有几次我看到温香院有一个一直戴着帷帽的人出入，每次都是前呼后拥的，很是小心和神秘，赵冲的那个同伙就在其中。不敢以真面目示人。那一日从监牢到刑场押送许巍的衙役全都消失了。许巍，你怀疑是？此事我会查清楚。曼娘，
你万不可轻举妄动。嗯，好。对了，曼娘，你现在在京城住在何处？啊，我暂时住在客栈里。那你搬来百香阁吧，曼娘做的鸡汤最好喝了。那当时你还都给倒了。哎，我你们也是不打不相识啊。是啊，打得可热闹了。我与福曼也算是不打不相识，但你们这听起来可比我们的热闹多了。温香月，哎，你什么人啊？这是御史台，你不能进去。周御史台，哎，放开！你俩放开我！不能进去。周御史台是我，我苏恒。哎，这放开！苏校尉，你可知擅闯御史台是一条罪名啊？是是，近日我一直在追查郑国公府，我发现漏夜常有人运东西入府，追查多日，我们最终确定这些东西都是从码头运来的。今夜我潜伏入码头，发现箱子里装的全部都是兵器，而且这些箱子都刻了半个长字。半个长字，按照制度，郑国公府亦能有持械的兵位，这并不能说明什么。这郑国公府需要那么多护卫吗？需要这么多兵器？好，即使这些兵器不能作为证据，那之前赵崇那半截血衣呢？这么多巧合撞在一起，起码我们有理由怀疑长公主就是此案的主谋。周御史，若是即刻搜查镇国公府，定能有所发现。你也知道它只是可疑，是疑点，它不是证据。如果没有一两件可信的证据，如何可以贸然搜查镇国公府？还有一事，许巍还活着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因为周御史你知道。周御史，此案非同小可，我希望任何线索你可以和我互通有无。许巍现在可能还在温香院，我亲自去守着，如果我能抓到许巍，该是一名有力的人证了吧？那也得看他能招供出什么。啊，对了，昨日陆时彦遇到一名叫福曼的娘子，应该是在吴州结识的，真儿让他住进了百香阁。百香阁，周御史不妨去查探一番，看一看在吴州还有没有什么是你不知道的。陆时彦，希望你是真的并不知情。确实有一个身形和许巍极其相似的男子出没于温香园，有没有跟踪到他藏身之处？此人十分谨慎，我们不敢打草惊蛇，所以不敢跟他太近，而且他并不是时常出没，所以至今还不能确定他的行踪。继续盯紧温香月，若他再次出现立刻抓捕。是。云娘子，这条路不是我们回家的路呀，走这条路看能不能遇到陆时彦。没救了。哎，庄娘。秦娘子。庄娘，你怎会在此？我一直想来找你们，但又不知道你们住在哪儿，所以今天想着来这碰碰运气。出什么事了吗？没事儿，我跟孙郎来京城了，在十里街开了家包子铺，幸亏碰到了你跟魏郎君。
我们才有机会开启新的生活，所以特意做了点包子来感谢你们，这都是我亲手做的，你们可莫要嫌弃。怎么会？你好好同我讲讲，怎么来的京城？改日吧，今日我还要去采买一些东西。好，我就住在百香阁，你随时来找我。还有，别叫我秦娘子了，叫我沈二娘子。好，沈二娘子，那我们改天再好好聊聊。嗯，你路上小心。他们一起经历了这么多，终于可以开始新的生活了。嗯，走，回家。喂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来多久了？就看到你刚才在。嗯，我得以示应你。怎么了？长公主到。你刚刚什么都没看见。嗯。哎，小心。没事吧？谢谢陆廷尉。见过长公主。累了吧，歇息一会儿吧。嗯。母亲。你终于舍得回来了。母亲，你是镇国公府世子啊。嗯。你们俩认识啊？不过一面之缘，之前不知他是镇国公府世子。已经见过世子。见过徐娘子。你们俩还真是有缘呢。母亲找我回来所谓何事？你不回来，我便只能传你回来了。咱们这个府里日日冷清的，都快没人气儿了。那幸好皇后体恤我，安排义清暂住在咱们府里，也算是陪着我了。哎，你觉得义清如何啊？徐娘子啊，徐娘子挺好的，果敢、利落，也善良。有她陪着母亲，母亲定会开心。你都这么称赞她了，那看来我的眼光还真是不错的。长公主。您让我学的调香我已经调好了，您看看。好好。我们一听啊真是聪明，第一次做哎便做得如此之好。哦，刚才燕儿还在夸你呢。只可惜呀、义清早晚是要离开的。不如这样啊，你们俩呀私下里多了解一下彼此，如果有缘呢，义清便可嫁进咱们府里，那岂不是一件美事啊。母亲，我并无此想法，你莫要再说了，平白伤了人家女子清誉。你方才不是说义清好的吗？像义清这么好的娘子啊，英姿飒爽，落落大方，这么好的娘子谁家不想求娶啊？我已有心仪之人。嗯，谁呀？之后啊，我会带她来见母亲的。母亲今日若是因为此事找我回来，那我还是先去忙公务了。母亲保重身体，失陪。我还没说完呢，你回来。哎呀，真是抱歉啊，义清。我早知道燕儿是这样的态度，刚才那番话，我就不该当着你的面提。来，
喝点茶水。没关系的，长公主，不必介怀。小小的年纪竟有这样的气度，我真是越来越喜欢你了。敢问长公主，您是看中了我爹的兵权，还是看中了我呀？我当然是看中你的人品和性格了。那我也与长公主交个底，我呢，对世子无意。我们徐家虽然掌重兵，但是在朝内却无倚仗。这兵权在我们徐家头上变成了一把玄剑。我的婚姻若是能够成为徐家的倚仗，那无论我嫁给谁，我徐一清都会坦然接受。不愧是我要选的儿媳妇。放心啊，燕儿呢，虽然性格上有些冷淡，但我保证她一定是你值得托付的人。只是若她已有心上人，那这份婚姻初始便带着怨恨，只有如何能成为我们徐家的倚仗呢？今日都怪我突然提及此事，燕儿可能是情急之下说了一些气话，你别放在心上啊。喝点茶水啊，以后找机会呢我再去跟他谈一谈。世子，你可千万要坚持住。青丽，娘子，您回来了。这是新买的檀香和沉香，帮我收好。好的。哎，娘子，嗯，周御史来了。在哪儿呢？他若是问起来，就说我没回来。哎，娘子，他不是来找您的，他说他来找曼娘。福曼？嗯，那个真儿带回来的娘子。对啊。你是福曼娘子吗？我是。请问您是？御史中丞周树安。周御史，您找我是有何事？别紧张，我有一些事情要问你。请讲。你跟陆廷尉还有沈二娘子都是在吴州认识的？是。可否将全部的过程告知于我？整个过程陆廷尉都是知情的。陆廷尉是廷尉府，我这里是御史台。廷尉是官，御史也是官，您若有需要为何不直接去问廷尉呢？办案不同，侧重点也不同。福曼娘子，我是可以带你去御史台问话的。周御史，里面请。哎，小心。你没事吧？哦，我没事。哦。哦，谢谢。沈大娘子，怎么自己洗衣服啊？哪个娘子不自己洗衣服啊？你这衣服洗得真干净，我来帮你晾。啊，你都没洗手，我这刚洗干净。放下吧。不放。周御史还真是乐于助人啊。我这是帮自己，我过来是问事的。福曼和陆廷尉是在吴州认识的，原来这福曼会一些医术，还有精通毒理。你们公务的事情不必都跟我说。但是吴州的事情陆廷尉不是都告诉你了吗？我是怕他有所疏漏。
好了。好了。多谢周御史，您去忙吧。走吧，去给你下碗面吃。好嘞。什么？你说长公主要你娶徐娘子？我啊，肯定不会娶她的，我早已心有所属。可在长公主眼里，我可能确实不如徐娘子。徐娘子豪爽、逍遥、潇洒不羁，有一代巾帼之风范，我也钦佩这般女子。你要嫁的人是我，又不是我母亲。再说了，难道你忘了我们所经历的一切？你变香卫、寻线索、移化工、巧破案，这些啊，都是你的天赋。人呐，本就各有所短，各有所长。若样样都拿自己的短处和别人的长处相比，岂不是比神仙还难做？是不？可你母亲对我印象不好。要不，我们去见见她。只要让她见到你，她便会知道你的好。不见，怎么让她改观呢？我相信，她一定会喜欢你的。好，我沈二娘子也不是胆小之人。我定会让你母亲满意的。就算这世上的人都反对，我也不会放开你。我宁愿掌握半生的不逆时缺情等待你还，纵然是此生也无缘，来世再纠缠。我宁愿承受千岁恨，管你三冬徐娘子，我来找曼娘。她出门了，你有什么事告诉我吧，我帮你转告。没事儿，我就是想找她聊聊天。青丽，哎，来这边帮忙。好嘞，徐娘子，那我先去忙了。嗯。又是你。这话该我说吧。本娘子今天心情不佳，懒得理你，让开。本校尉还心情不佳呢，要让你让？区区手下败将，还敢在此挑衅？那日我是怕毁了这店铺，我放不开手脚，要不然我能输给你？输了就是输了，还找理由？你一出手我便知道你几斤几两，还在这横，手下败将。有本事再来！正好有气没地儿撒，来就来。诈，服不服？服。我才不服呢。
我累了，今天不打了。哎，没想到你还挺厉害的。你也不赖啊，不过比我还差点。不过这样痛快的打一架，心情倒是舒畅不少。嗯，这么看来，你还是挺有用的。我有用的地方多了，以后不管你想比划什么，尽管来找我，我苏杭果断赴约。还是这样的日子开心，只不过应该不长了。怎么？你要走了？能走就好了，只怕是永远都走不了了。被困在这府墙之内，郑国公府的世子妃，谁稀罕？郑国公府，你要嫁给陆时彦？准确来讲，是两家联姻。那他们为什么要和你联姻？我父亲是冀北车骑大将军徐秉辉，你说为什么要和我联姻？原来徐家营的军中一枝花就是你啊！家父是冀州骠骑将军苏瑞，咱们俩挺有缘的。哎，原来你就是打遍军中无敌手苏校尉啊！幸会，幸会。不过，感觉你好像不是很想嫁给陆时彦。我没有什么想不想的，我嫁给谁都无所谓。难道你觉得像我们这样的绅士，真的有选择的权利吗？我现在啊，就把享受的日子当做最后的自由，至少没有遗憾。到时候的事情就到时候再说吧。我现在苦恼的不是自己，主要是陆廷尉和沈二娘子他们两情相悦，我这好好的干嘛要拆散一对金玉良缘啊？你从哪儿看出来他们两情相悦了？金玉良缘，他们俩从上到下哪点般配了？沈二娘子聪明伶俐，善解人意，陆廷尉温文尔雅，彬彬有礼，这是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啊，分明最般配。你不要刚踏进镇国公府的门说话就有失偏颇，你这是一叶障目，不敢见泰山。我明明耳聪目明，心明眼亮，回我还觉得咱俩是同道中人，话不投机半句多，我走了。喂，你就别自欺欺人了，就算天塌下来他们都最般配。什么？长公主与徐将军联姻，你是从哪里得来的消息？今日我去找沈二娘子，恰好遇到了徐娘子，她亲口说的，长公主要和徐家联姻。于是前几日审问李记时，他也提及有一笔钱流向了冀州，再加上前阵子找到的兵器，难不成是长公主想要徐家的兵权？兵权？此事的轻重周御史心中有数了吧？知道了，我会尽快梳理线索，整理证据向皇上汇报的。还有一事，温香苑我一直派人盯着，现在看来许巍是唯一的人证，我们势必要将他拿到手。哎呀，阿紫这次的布料真选到我心坎上了。只要皇后喜欢就好。逸清在府上可好？可有麻烦你啊？没有，这孩子啊，乖巧又通透，我可真是太喜欢了。那就好，来。哎，嗯，他和石燕见过了吗？哎呀，见是见过了。怎么了？我那儿子啊，他根本就不想娶亲。那是年龄太小，还不懂，顺其自然吧。年龄小什么呀？跟他一般大的男子，人家孩子都会爬树了。那你就强硬一点，张罗一下了，兴许他还接受了呢。那他万一不肯呢？那总是为了他好，总比后悔强吧。母后，母后，见过皇姑母。呀，许久不见，这六皇子倒是有几分皇上的风采呀。长子说笑了，他毕竟只是个孩子。母后，您这可就是小瞧我了，
今日父皇还夸奖我了呢。是吗？说来听听。今日骑射，我差一点可就把我皇兄给赢了。父皇说我很有潜力的。父皇还说，要是我与太子同岁的话，今日获胜的可就未必是皇兄了。莫要胡言乱语，你哪里胜得了太子？你回吴温西攻克去。你凶他做什么呀？有能力不是好事吗？说不定往后他会成为太子的好帮手呢。我情愿他平庸无为，往后做个闲散的王爷，莫卷入这纷争。权力地位都是些吃人的玩意儿。阿紫，你小时候是在宫里长大的，应该比我更明白这些才是。话是这么说没错，但总不能人人都平庸无为吧？总得有人站在最前面不是？只要不是我儿，站谁都行。行了，不说这些糟心的事了。娄公公，把前儿我得的那个玉镯拿过来。近日啊，你一直在帮我挑选布料，真是辛苦你了。我今儿一定要送你个好的玉镯，来看看。哟，瞧这玉质油润的，定是很贵重吧？看来我得再进几批好料子进宫了。一家人气叫什么呀？我也是借花献佛，这是太子送我的。太子送的，嗯，那我更得收好。精心准备的礼物啊，就别藏着掖着了，得让我母亲知道你为他的儿子多么费心费力。走吧。陆时言，我定会揭开你的真面目。长公主，这些是准备采买的布料单据。嗯，采买后不要直接送进宫，送到我这儿先检查一下。是。把印放好了。那我先下去了。嗯。啊，见过世子。嗯，赵管家。哟，真是新鲜啊，不用请就回来了。母亲。母亲，这便是真儿，今日特意来拜访您。见过长公主，见过徐娘子。你怎么来了？你们也认识啊？我们萍水相逢，颇为投缘呢。十二娘子听字绘画的天赋，真是令人叹为观止。长公主，我今日刺绣还没做完呢，我就先回房了。去吧。母亲，今日带真儿来拜访您，一来是来向您解释当时在承院初见时候的误会。那时啊，我还在调查城西渠一案，以富商的身份去吴州查案。沈真为了给父亲洗清冤屈，自愿以妾的身份随我去查案。那时他只是装扮好，恰巧被您看到了。那日沈真在承院确实鲁莽，冲撞了长公主，还望长公主见谅。
一点心意不成敬意。打开看看。嗯，挺别致的。哎呀，原来是一场误会啊。你不提我倒是快忘了呢。就说了不用担心。你刚才说一来，那二来是什么呀？二来就是见过长公主，许巍出现了。你有公事要忙啊，那你就去吧，我和沈二娘子说说话。那就拜托母亲多照顾下沈真了，我去去就回。嗯，真儿，你多和母亲聊聊天，你是最棒的。去吧，公事要紧，快点去吧。走吧。沈二娘子在。今日我儿实验带你来见我，是想向我表达心意，说明你们已经情投意合，缘定终身了，是不是？我与陆廷尉是真心的，我们真心又如何呀？燕儿身为镇国公府的世子，你觉得他如果娶了一个罪臣之女？我父亲不是罪臣，陆廷尉已查明城西渠一案是被人陷害的。我听说你之前被当作杀人的嫌犯，坐过牢房，甚至还差点害得燕儿为你丢了性命，行为处事鲁莽冲动，你所谓的真心就是让他为你处处设险吗？我不是。沈家现在已经是一介平民了，你凭什么认为你可以配得上我们镇国公府啊？是，人人都很亲羡，生在皇家是何等的荣耀，却不知一生与权势相伴，是福也是祸。所以燕儿的妻子必然是，也只能是一个拥有强大家族权势的豪门贵族，他以后的路才会更好走。你一无所有，你的真心你的真心会给他带来什么呀？不论是皇家还是布衣，一生都不会毫无波澜，总会有起有落，在利益面前难保不会有人因私而横生枝节。而长公主所依赖的权势和地位，就真的能够稳固如山，牢不可破吗？沈真认为只有两人真心相待，才能真正的不离不弃。若您一厢情愿的让他娶了旁人，那他这辈子真的会开心吗？放肆！今日前来，沈真唐突，告辞。还挺有性格。苏校尉，许巍已经进了温香院。我去温香院，你马上通知周御史。哎，好。请您再入府一趟。
住他！是你悲欢都不对。